就是今天我要吃的是这个，韩国的汉堡的人参鸡汤面。想说天气冷了，那就来吃一下这个韩国人参鸡汤面。先打开看看里面有些什么材料吧。两个干掉包，一个是汤面的粉，一个是像鸡汤粉吧。然后这个就是白色这一包就是蔬菜包，圆形的、肥短、胖胖的那一种感觉的面，比较胖，我们就拿去煮咯。好啦，这就是我刚刚煮的人参鸡汤面。那现在就来试喝看看这个汤，看起来是蛮浓郁的。淡淡的，但没什么，你觉得喝起来没有什么人参鸡的那个韩国那个人参鸡的那个味道觉得还好吃看看面好了。味道真的是它是属于淡淡的那一种。味道没有很重，并不是厚重的那一种。那可能是加一点这个韩式泡菜，可能会比较搭一点，这样比较对味。来试试看好了。我觉得韩国的泡面呢，真的蛮适合搭他们自己韩式的泡菜，吃起来好像味道就不会觉得好像少了一个味道之类的。这样好吃多了。我比较喜欢加泡菜下去，味道觉得比较重一点。味道是属于比较淡的那一种，不像那个韩国的我们一般吃的韩国人参鸡汤的那个味道这样。做成这种泡面的，真的味道比较淡，没有那么的浓这样子。韩国的泡面里面好像都会加这个香菇看不管哪一个牌子的泡面里面都会有香菇。我去加了一点白饭，想说这样可能会味道可能会比较搭一点，或许它加饭会比加在面里更有味道。我猜的，人就是要有尝试的勇气，才会蹦出新的味道。这样子，我觉得加在饭里，味道反而更凸显。再加一点面进来，一起。我觉得它加在这个饭吃起来，反而味道更浓比较吃得出人参鸡的一点点味道。
面跟饭拌在一起也蛮好吃的，我也还蛮喜欢这样子。这就是我今天试吃的汉堡的人参鸡汤面。也欢迎大家买回来试试看看。我觉得它是属于比较温和一点的泡面，这样那面的感觉咬起来的 Q 度也是普通，就是在中间这样子。煮的时间也长一些，我觉得。好啦，我今天的影片就拍到这里。喜欢我影片的，欢迎订阅跟按赞哦，拜喽。